妇联全新流水线上智能模板机 MA530，独具匠心的高端流水线上服装作业好帮手，一机多用，适用各种服装工艺性模板缝制，轻松融入流水线内布局生产，省时省力省人工，傻瓜式操作，即用即会。特配日本进口重机 EDL9000C 顶级智能平缝机，缝制线迹更加美观，运行更加稳定。创新的吸风模块设计，具有低噪音、低功率、强吸风的效果。采用6边形交叉排列切割，壁厚0.5毫米，功率0.2千瓦，节约用电成本90%以上。配备2个高转速涡轮式一体电机，转速达到2万转每分，而且速度可调。设备缝制时吸风自动关闭，有效避免指口形状变位。全新 X 轴 Y 轴模块化设计，声音更轻，寿命更长，保养更方便。采用双丝杆、双四幅多滑块驱动结构，4伏电机精度正负0.002度，步进电机精度正负0.003度，有效实现声音轻、振动小、精度准、使用稳。配备专用辅助打压脚，可有效防止缝制过程面料走位，缝制工艺质量更有保障。采用随动中压脚设计，根据面料厚度不同进行编程，更灵活进行高低位缝制，适用于各种厚薄面料，提升工艺品质。全系列配备 RFID 芯片识别技术，反应更加灵敏、迅速、准确。妇联 MA530 针对流水线上小部件工艺，龟背工艺，免龟背形状整烫，节省车缝工、整烫工、划线工，大大节省单件成衣工费。门筒工艺，免划线定位，节省车缝工等工序，大大提升生产效率。贴带开带工艺，自动缝合，节省人工，提升品质以及生产效率。下摆脚插工艺，更换木头即可使用脚插工艺，省时省力省人工。机身占地面积1200毫米乘1150毫米，可缝制范围500毫米乘300毫米。妇联 MA530 智能流水线模板机，完美代替花样机所有功能，而且还有预留出5个以上的入输出信号，且代码开放，让复杂工序简单化，品质工艺有保障，有效解决服装工艺类问题，节省车缝工，提升生产产能，提高生产效率。